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手相当中的一些小知识啊。我们看这个啊，这个在做任何事情啊，他都习惯一个人独来独往啊。这个有一点小的川字掌都有这种特点啊。待人处事方面呢，不够圆滑，常常在不自觉当中啊伤害朋友啊，因此呢，朋友人缘方面呢不是很好啊。那么人际关系是有待加强的。在工作方面呢，比较适合独立性的这种学术研究啊，或者是单打独斗的这种靠一个人的这种事业比较好一些，属于技术类的工种啊。我们就直接看这个啊，这个呢金星丘还是比较饱满的啊，为人比较大度，身体比较健康，精力充沛啊，但是呢它同时在生命线内侧有一条非常清晰的贵人纹啊。那么这条贵人纹呢，说明呢它在这个身体状态遇到一些麻烦的时候会这个逢凶化吉啊，有一些这个保护的作用。我们再看这个啊，这个手指呢啊，手掌和手指都比较偏长啊，长条形的，为人也是比较聪明，富有智慧啊，情感也是比较细腻。我看这个纹路啊，一般比较细比较淡的这种人呢、啊、一般比较适合文字类的工作啊，也是善于交际的一种啊，情感感情方面是比较细腻的，跟周围人相处还是比较得心应手的。但是他的问题呢，就是在这个身体的状态啊，需要多调整啊，往往是精力不够啊，无法集中精神做一些事情啊。同时呢，食指跟中指啊，出现这个漏财的情况啊，早不逾前啊，就是早年呢，他很难有积蓄。同时呢，他甚至有一些啊比较这个浪费的情况出现。我们这个感情线特别长啊，并且延伸到食指跟中指的指缝啊，这个为人还是比较重感情的，心肠比较软，那么思想方面不够坚定啊。女生有这种手相，对爱情比较专一啊，婚后也是贤妻良母，但是这个呢，在感情当中啊，出现很多这种啊杂文干扰，并且冲了指缝的话，就往往容易在一些不成熟的感情当中啊，有这个小人干扰啊，或者是第三者插足等等。好了，有关这个几种手相特点呢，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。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，如果是有困惑呢，可以关注或私信我们，下期再见。